来看今年的二月哦，吴秉忠伫南投合欢山的暗空公园，车停伫入口的停车场，伫遮租车。虽然违反暗空公园管理处置条例，也唔过哦，因为无采罚的机关，嘛无处罚的条例。南投县政府最近就修订处置条例，民众若违规，就会当上车罚3000块了。发财车驶到停车场，车后道拍开就开始阻止。管理员出面口供，诉求民众呛声。这代志是发生伫咧今年二月，南投合欢山暗空公园入口的停车场。不过因为当地毋是泰鲁阁国家公园，甲林业署南投分署所管的，最后竟然无主管机关阁条款通甲发。南投县府决定要修改暗空公园管理处置条例，定出上当会当罚3000块，而且违规一届就罚一届。禁止的事项有包含露营啊、野炊啊、烤肉啊、搭设帐篷啊，还有设立摊贩啊、贩卖一些流动的一些物品。违反这个禁止行为的话，处行为人新台币1000元以上3000元以下的罚款，并得按次处罚。合欢山的暗空公园在2019年得到国际认证，成为亚洲第三座暗空公园。去年3月，县府公告处置条例，禁止噪音、宴会、煮食、烘肉、摆摊、露营等等的事项。这个修法是定出台14号线24到24.3公里的道路以东，也就是暗空公园的范围，是沿峰旅客服务中心会当开发的管区。当地民间团体认为，疫情过后，煮食甲过敏乱象增加，民众是愈来愈无公德心，就要定出管理规则来规范。有一些野炊的或者是说来这边夜宿的，他们吃完东西之后，煮完东西之后，那个菜渣给你乱倒，就是很糟糕的事情啊。没有办法去期待说每个人都会自我提升的状况下，我们只好订立一些管理的规则了。民团表示，黑白灯粪扫、旧车顶造成光害等等的问题，拢是直发生的违规。希望民众会当做伙守护暗空公园。啊，若管府是强调，管部会议已经通过自治条例修正草案，稍来就会送到管议会去审议。记者南投报道。